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《大叔聊怪兽》，我是 Top Ken， 我是怪兽摄影师大毛。哎，大毛，我们今天来介绍大酒堡。对，大酒堡 Vincent 系列。嗯，冰龙，只要是所有有玩具展的地方，大酒堡，博人就是飞起来，大家第一胎一定都冲它。对啊，对啊，它的数量非常少，为什么大家要特别喜欢它的作品？为什么？其实我不太懂，就是它的分模线很难找。它对做胶类玩具啊，它最拿手的地方啊，就除了颜色的运用，因为它也是算是一个艺术家，对，它也是画插画。除了造型以外，我觉得它最特别的地方就是它会去让玩具尽量没有分模线，让它就是好像是立体成型的概念。对，假如你说像手脚的话，其实它也尽量长到让你看不到了，尽量。然后我们之前不是有播一个那个毛球，就是那个鱼的作者，对，叫做找超久的嘛，哦，找他的分模线找超久，对，可是好像找不太到，对不对？找不太到，对啊。我们有就是去讨论啊，就是那分模线是用胶盖掉，这个冰块的这种感觉去把它盖掉，可是一般来讲的话都是会留一条线。然后这一只冰龙是最贵的，然后其次是它，再来是它，但是最便宜的。这一只现在我有在虾皮看到一只，还有15000，这一只15000，对啊，它也透明的，它其实蛮漂亮的。然后它特别的地方就是大酒堡它的作品身上都会有那个小冰块的脸。哦，对啊，这只冰龙也有，你有没有发现？有啊，它就在那个宝石、钻石的那个。对对，各种，它是藏一些小细节啊。我发现呢、啊，大酒堡它的作品哦，让男生女生都很喜欢。他之前有做一只毒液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对，他有做一只毒翼哦，超赞的毒翼。而且你看啊，像这一只龙来讲，我们两个男生就会喜欢了。嗯，可是他做了很多 bling bling 的东西，男女通吃。对，讲钱的话就熟了啦，因为喜欢的人多，东西少，自然就会上涨嘛，没错，对不对？还是那个原则，假设我们就真的很喜欢某个作者，那尽量就去追他的展览，什么时候有，什么时候可以购买，那你就比较不用吃吵架。那这次都要15000了，我也很难想象这一只要多少钱。对啊，而且这是最小只的，这一个跟哇，对，应该对啊，而且他每年过年的时候都会出福袋，他的福袋很便宜哦。像今年的福袋是一只大猩猩这么大，然后还有毛球，还有什么，反正就是好像大概5-6样吧，一个福袋，对，然后20000多块。光如果假设里面有这一只，就直接回本啊。对啊，我记得好像也有一只冰龙，好像是。然后像我们上次拍那个格金猫猫啊，它就是会有一个福袋，在过年的时候会推出，20000多块超值，可是要用抽血。哇、哦。对，福袋还要抽选、啊，没关系啊，抽选也是有绝招啊，就是我们认识多一点人帮忙抽。嗯，大概七。对啊，嗯，对啊，所以你看到那个名单每次一列出来，就大概是整张桌子这么大的名单。太。可是我不知道他怎么抽的啦。如果不想高追的话，那就是要持续的去关注这些资讯，就有机会可以就是用原价买到。对啊。然后观众，你会觉得很奇怪，我们旁边干嘛放这个？嗯，温州粮食。对啦，随时大概过没多久就要喷一下，喷一下。对啊，然后我们建议啊，现在酒精不太好找，像可以用这个绿的，绿也可以，对，用绿也可以。嗯，对啊，只是绿会伤小朋友的手。哎、欸，我们不是介绍怪兽？哎，没有、欸，我们还是要对不对？跟大家讲一下，我们的频道是寓教娱乐哦。对啊，也要教大家就是怎么样去防疫。嗯嗯嗯，是。最近兽友很喜欢问我的，最近从中国出货过来，或者是从哪里疫区出货过来，到底该不该放14天？我也有大概 Google 一下，其实说真的，这病毒真正能够存活的时间，刚收到货，你也不知道它到底多久。个人建议。还是喷一下，擦拭一下，不然就是放着，我们就等它。好，那我们就进入细节展示。
最后问你啊，就是你对大久保的作品，其实你有拍过几支的，对，你有什么感想？其实大久保作品一直给我的感觉就是，它虽然是偏向商业的部分，你要真的去讲它，它其实是蛮，我觉得蛮用心的。举例来说，像分模线嘛，就是这一个蛮重点的东西。再来就第二个就是，他在做每一只玩具的时候，他会把他自己的细节放在里面。虽然说这已经变成是一只龙了，是一只冰龙，但是在上面呢，像一些他的那个小冰块，他自己的，他这个他其实他都会放进去。对，所以我觉得我蛮喜欢他的作品，但我还是要坚持，我还是喜欢可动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这个可动，我觉得这个很厉害，这个连下颚都可以动。对对 对, 對。但是我喜欢的是像《魔神英雄传》啊，哦，可以摆场景式的，对对，咔咔咔咔咔咔，就是那种。啊 ，OK， 感谢各位观众观赏我们今天的大叔聊怪兽。我们下次见，拜。之后大叔会持续为你们开箱更多哥吉拉系列模型。如果你喜欢这次的开箱影片，别忘了按下喜欢。如果你想追踪更多哥吉拉开箱影片，也别忘了订阅大叔聊怪兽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